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阿水视频。这一期呢，给大家推荐几个好玩好用的网站。咱们介绍之前呢，跟大家要一个点赞和关注，谢谢大家的支持。好，咱们说第一个是这个网址，它是给咱们那个图片进行在线放大的啊。这个呢也可以选择4倍放大，咱们点击这个4倍，然后选择咱们的文件。这里呢，我用小猪佩奇演示一下，19K。开始放大，把这个放大好了，咱们把它另存为。这个是它的原图，这个呢是放大之后的，它变得更圆滑细腻一些。好，接下来的网站呢就是谷歌提供的以图搜图功能。我这里边准备了2张图，咱们找一下这2张图的出处。咱们点击上传，咱们先选这个。好，这个它已经获得到了神秘的代码。产品外观匹配，完全匹配的结果，它已经找到了。还有关于此图，另一个比较常用的以图搜图的网站呢，是这个俄罗斯的这个搜索引擎，咱们用到它的以图搜图功能。同样的是这张照片。好，咱们再试一下另一张动图。它也找到相应的地址和出处。这里呢，我就不点开了啊。谷歌呢，它目前是不支持动图的。咱们再用谷歌查找一下，选这个。好，咱们再说一下另一个网站，在线制作咱们的简历啊，求职简历，咱们可以选择喜欢的模板。这里呢，我选择第一个，可以对模板进行编辑，图片呢可以更换成咱们自己的这个照片啊。这里呢可以上传图片，然后更改咱们图片名字，更改名字。这里都可以拖动跟编辑的啊。这个标题栏呢，咱们也可以进行更改和替换啊，都可以拖动，然后进行编辑。编辑完成之后呢，咱们直接可以导出 PDF， 也可以切换成英文界面。它现在操作界面就变成英文的了。这呢还有一些个图标、形状，还有评分。咱们导出，直接导出成 PDF 文件，方便咱们打印。然后咱们说一下另一个网址啊，是这个网址，它呢是提供了俄罗斯方块的一个在线。可以在电脑端进行操作，回车是下落，上下左右，咱们上就是这个呢是它的项目的地址啊，在这里。它不仅支持电脑上
使用。在电脑上呢，可以通过键盘进行操作，窗口呢可以自定义的缩小啊，方便咱们隐藏，也可以在手机上进行操作，它是支持触屏的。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看一下啊。好，咱们说另一个网站，方便咱们设计师进行配色的啊，它可以在这里查看一下咱们推荐的颜色啊，配色，2色、3色、4色，还有图片10色。咱们把电脑上的图片呢进行拖拽，可以识别这张图片的主色，还有一些个其他的颜色。点击直接复制，还有智能配色，包括咱们中国传统颜色，还有24节气配色，还有日本，还有国外的一些个颜色。好，咱们说一下另一个网址，就是这款，它是可以在线查看咱们秦兵马俑。咱们点击立即体验，可以通过鼠标滚轮进行放大缩小，可以看到咱这个图片的清晰度是非常清晰的啊。可以看一下这个图片清晰度是非常清晰的，可以通过滚轮进行放大，咱可以全屏查看啊。咱们也可以挪动咱们的位置，点击这个箭头，哇，咱们到坑里面了。点击地图，可以查看不同坑，难相仿。好了，这期视频就到这里。如果这期视频对你有所帮助，你对我们的频道很感兴趣，记得点赞关注我们。感谢你的收看，再见。